佢撕落去嘅，係撕嚟向係冇乾，其實定期要要生，要冇生，係咩冇補嘅。So if you look closely, over there it looks all like very organized and stuff, and over here it looks kind of like Messy. kind of rough and messy. That's because kids came over here to experience planting it. 哎，我觉得他今天这特派员很厉害耶，因为他刚好会2种语言，他可以立刻听客家话，然后立刻就翻译给他们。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今天贾斯汀没有来的话，我跟安安应该会蛮手忙脚乱的。OK，那我们现在呢是做收成的啊。好，示范一下，要一條這樣，那鎖非常卡的，好，你 hold，整個握住，然後差不多10公分左右。 10 like 10 centimeter under. 10公分10 10 centimeter. 10它可能就手不要鬆掉 OK. 冇鬆掉， Don't lose it. 嗰啲磨掉嘅，抓呀，挂好了。向這個向呢段呀，哦，这个就收成了。那我示範給大家。 Do it. 那可以自己。小心哦，哎呦，这个很难蹲呢。小心一脚。哎好适合哦。 OK，好适合你哦。哎呦，开什么玩笑？我以前农民啊。 You're a professional. You're a professional. 什么声音？赵田什么声音？是青蛙的声音吗？还是还有排气的声音。我不知道蹲下去会放屁啊，我也不知道，我就放了一个屁，不，只有这样声音，不，别人大概也听不到。是我听错吗？是怎么这么自然的在排气？那到那么大声，你们还听得出我放屁？很大声，那为什么让我们吃完饭去割稻呢？对不对？ 生气。你这个我们家小孩还不遮丑，你妈把我拿出来剪。不是你那个太大声了，如果这么大家装作没听到，那真的是就是放屁啊。那个稻米声音那么起起楚楚，你有听到都不这样一声没有，因为你是还没割，然后你就很尖锐的一声。我真的吓一跳，说你们听到的。哇， You're a professional. 什么声音？排气的声音。这样米怎么吃啊？哎，社长这跟稻米有什么关系？哦，还要处理。